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韩智恩。自从1994年开始，今年已经是第25届 PlayStation Award， 而今年总共有35个游戏，共获得了40个奖项。让我们来一起看看得奖名单吧。一心相恋，与你成双，美人差，期待与你的相遇。与亚洲以及日本累积出货及下载量合计超过50万片的游戏，将可获得金赏殊荣。今年一共有《只狼》《暗影双死》《恶灵古堡2》重制版，《恶魔猎人5》等9款游戏获选。销售累积超过100万片的游戏，则可获得白金赏。今年一共有《碧血狂杀2》《王国之心3》等5款游戏获得殊荣。独立游戏大奖则有《主过头2》《窟窿骑士》等5款游戏入选。适逢 PlayStation Award 25周年，特别增设了2个奖项。首先是 PlayStation 25周年纪念玩家最爱大奖，这个奖项是由过去24届 PlayStation Award 大赏中获奖，并于玩家投票获得最高票数的7款游戏入选，分别是《尼尔》《自动人形》《最后生还者》重制版，《勇者斗恶龙11》《寻觅逝去的时光》《战神》《女神异闻录5》《魔物猎人世界》《漫威蜘蛛人》。 PlayStation 25周年特别大奖纪念，则是 PlayStation 发售25周年以来众多游戏当中具有特别贡献意义的8部作品获选，分别是 Final Fantasy VII、石敢赛车、斗神传、恶灵古堡、潜龙谍影、真三国无双2、人中之龙、魔物猎人2G 携带版。为了庆祝这些游戏获奖， PlayStation Store 将于12月6日起举办 PlayStation Award 2019年度优惠活动，历届获奖游戏及其他相关产品都会有优惠哦。之前想玩却没有入手的游戏，可得好好把握这一波咯。